呼最重要的成因有2个部分，第一个部分就是我们人体的呼吸道空气经过的路径受到阻塞，所以只要任何一个部位因为结构的异常或是有病态的表现，导致它的空间狭小，就会增加打呼的发生。第2个问题就是我们的空气流量不够，所以不管从鼻腔呼吸还是从嘴巴呼吸，只要进到胸腔的空气量是少，它就容易造成四肢震动，会导致打呼的问题。所以针对这2个问题，治疗打呼的方式就是第一个，改善我们的呼吸道通畅度，包含常见的我们做鼻子的下鼻甲或鼻中隔手术，包含我们做咽喉软组织、软腭、扁桃腺，还有舌根部位的手术。在更严重的患者，可能会有会厌塌陷，或者是他有一些软组织因为过度的肥胖导致的堆积，所以我们透过呼吸道的改善，就可以减少打呼的发生。